台湾海外网也就是说看了那个看好外网的人数越来越多，在台湾的网友比例越来越高，所以我也认为台湾海外网值得继续再努力下去，尤其开发台湾的客源，对象是台湾我们的兄弟姐妹，所以呢，我更希望台湾有很多公民记者、青年学生。 来投注到媒体的阵容去，不管是台湾海外网或者是一三周报或是任何媒体，只要你能够每天奉献三十分钟的时间去向网络投稿，我相信对台湾的前途、对台湾的未来是相当有帮助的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两位就是为了这次的选举回来台湾考察。 选举的动态，还很希望在剩下几天的时间，各自发挥你们的人脉。
发挥你们的关系，然后为我们台湾我们的母亲尽一点我们应该尽的责任跟使命啊。所以今天谢谢各位来这里呢，共同来探讨我们人民的福祸跟台湾主权这个国家的这个关系。我相信今天透过这个座谈会，更了解我们需要，我们要有坚强的国家做我们人民的后盾，但是这个国家需要我们人人去守护它、兼顾它、去维护它，甚至要坚强去爱戴它。所以今天我们谢谢各位来这里参加这个座谈会，也谢谢陈福文等候文先生搞完就这个场所、大家给鼓掌一下。伊原来真有民主修养，伊做现任的议员，伊即卖利用少年人去做议员，啊，即卖伫即个台中竞选总部做义工，所以有这款民主素养，你给少年人啊，为着即个台湾的政治继续拍拼。陈议员，你要讲几句话无？来，请好无？好啦。再说一句，我还是第一次演讲，背后有这样一个旗帜。当时我进来想跟蔡先生说一下，我觉得但是可能是不能拿下的，因为那个我在来的路上，蔡先生的哥哥有车带我过来，我说那个市议会，我说市议会是不是要花钱租很多钱来租下来？因为在美国的演讲这个场地要花钱租下来。他说这不用，我说这不用，怎么可以拿下来？他说因为我们有绿营的议员，有议员来申请就可以了，可以免费，还有茶水。所以我知道这是一个正式的议会，不可以拿下这个国旗，否则一般演讲要别的演讲场地我会提出来，那我不愿意在这个国旗下演讲。因为我觉得将来台湾一定有一天会改变这个国旗，改变这个国号，以台湾的名字站起来。
所以朋友们，大家要真的要努力。你包括这个台湾海外网的创办人蔡明峰先生，我认识他要好多年，在纽约，这个网不是民进党，不是哪个财团来支持的，是他自己掏钱，他和他太太两个人自己去，而且一年要花差不多，还得一年要花差不多10万美元，因为他流量太大呀。今天我们的一个演讲放到网络，1000人、5000人，他一天可以有时候点击率高达8万人、5万人。那同时如果都点击这个节目，你没有大的容量就会宕机。那什么叫大的容量？就是大的美元呢，你要花钱，花多少万才能买到这个空间，买这空间是完全自己出钱出力，我们要感谢他。而且蔡家5个兄弟全都是绿营深绿，包括他的弟弟更知名，曾经做过陈水扁这个政府的这个国防部部长，不是蔡明宪，包括他现在这个弟弟蔡明训，也做过台湾这个亚洲航空公司的这个董事长，做过这个叫这个什么的顾问，有个公司叫汉翔公司。那现在政党轮替，我今天跟他哥哥说，跟他弟弟说，在美国政党轮替不会马上全部换人的，怎么可能呢？如果你这样换，下次那个政党轮替他再换，那美国还有没有稳定了？只能换一些大使酬庸那些金主啊，给你一个什么住马来西亚住新加坡做个大使而已，不可能这样。你今年国民党执政，马上不仅把绿营的人都换下来，甚至要追杀政治迫害。现在不仅是陈水扁前总统啊，陈唐山、李秀莲副总统办玉山周报的李秀莲副总统，还有这个尤锡坤前行政院长，一大批绿营的前朝的主要的官员全都被起诉啊，都有案子的。我看了一个名单，长长的名单呢，全是全朝的绿营的官员。那今天台湾是个严峻的时刻，那靠谁？靠美国？靠哪个国家也靠不住，只有靠自己。所以我在美国演讲说，怎么靠自己？我说有这个16个字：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没钱没力出席会议。站桩做一个人头，包括现在有棕色，有这个台湾医学联盟，包括有台湾新会，今天参加的各种这个组织，台湾教授协会，大家都可以交叉加入啊，支持啊，就是没钱没力你就出席啊，坐在那里算一个人头啊。如果今天我来演讲来8个人，那就不一样了，来80人就更不一样了。所以这个要努力，要靠自己，要有这份热情，台湾一定会成为一个正常的国家的，台湾一定会改成名字叫台湾的。再过30年、50年，我们大家再回顾这个历史，你会很骄傲。在台湾这个转型时期，台湾一个艰难的时刻，你发出声音了，你捐出100、1000了，你做出一份贡献了，那个时候回首你会很骄傲，你成为民主进程的一部分，真正做一个骄傲的自豪的台湾人。谢谢各位。各位父老啊，姐妹，今天曹先生跟我代表海外的台湾人向各位家乡的父老鞠一躬哈，谢谢。剩下一个礼拜，大家用热忱、用感动、用你们可以发出的声音跟电话，尽量为我们的台湾找出一条很光明的道路。好，谢谢各位。